钢琴名将进水，走时不准，进了2-3个月，主人可能把你当个战士了。整体情况特别糟，而且还有坑，划伤遍布都是。调完时间之后，把头们推回去，进的水，我都不用看别的地方，都成条件反射了。新状态还行，没有明显的拆卸伤。动头轮的位置有油泥，保养完后的机芯润滑油状态，螺丝依旧无拧伤。更换下来的上锈的把杆，重头戏来了，抛完光之后换了一身新衣服，摆幅与走时也特别完美。